Hello， 球迷朋友们啊，昨天的话给大家带来两场这个世界杯预选赛欧洲区的赛事啊，都是成功命中。那我们今天接着带来两场这个非洲区的一个预选赛的一个这个赛事前瞻啊，因为这个今天的话是没有一些大的一些比赛啊，我们今天看一下首场比赛的话，就是今天晚上12点钟，这个南非 VS 加纳的啊。南非近些年的话，在非洲已经调出了这个一线队的一个行列啊。球队上一次参加世界杯还是到这个2010年的时候啊，当时是在南非举办的世界杯。不过在近期的状态来说啊，南非这个这一两年的表现还是在不断的提升过程当中啊。预选赛是首场比赛是0-0战胜津巴布韦之后呢，在最近的一个8场的赛事是取得一个5胜3平的一个战绩啊，其中7场比赛的话是完成零封对手，可见实力的话在，可见球队在这个防守端的实力还是做得不错的。我们来看一下加纳这边，加纳无疑啊，从这个过往到现在也是非洲属于这个数一数二的球队啊，他们阵中有多名是效力于欧洲主流联赛的球员啊，个人能力比南非这边肯定是要更加突出强大一些啊。进首选赛预轮的比赛的话，是首回合比赛是1-0战胜了埃塞俄比亚，取得开门红。不过注意的一点是什么，加纳近期的客场表现其实一般啊，近4个客场的话是仅取得1平3负的一个战绩啊。综合所述啊，南非的整体实力相较于加纳还是有所欠缺的啊。不过加纳的客场表现欠佳，两队啊在本次的交锋当中呢啊，都是从初始的一个数据来看啊，双方更倾向于这个南非这一边啊，数据更倾向于南非这边。这场比赛的话，这个后势的话，其实对这个加纳的提升也不是特别多啊。这场比赛，个人更加倾向于南非在主场不败啊，推荐比分1-1啊，推荐比分1-1。如果大家想要更多赛事前瞻的话，或者对这个比赛有什么看法，都可以在评论区下方跟我留言啊，我这边会给大家第一时间回复。没有点赞的可以帮忙点关注啊，可以分享给更多有趣的人。